This program is brought to you by 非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非华各界联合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Foundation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 magandang gabi po sa inyong lahat. You're watching Cntv 菲中新闻台今天是2月2号星期四 Aho po si Candace 陈静瑜让我们看看今天节目的主要内容 At narito po ang mga balita 非内政部长公布非国警审查委员会成员 The DILG announced the names of the members of the five-man committee that will assess the courtesy resignations of PNP generals and colonels 菲律宾金达沃省发生 6.0 级地震A magnitude 6.0 earthquake struck New Bataan town in Davao de Oro on Wednesday evening. 菲律宾青山购物中心被美国点名为假货市场。The United States Trade Representative has included Greenhills Shopping Center as among the notorious markets for counterfeiting and piracy. Nikki Haley 预计将于2月15日正式宣布竞选总统。Nikki Haley is expected to formally announce her presidential bid on February 15. 详细报道广告之后马上回来。Don't change a channel, 请不要转台。Magbablik po ang CNTV. Enjoy China's scenic beauty and unique culture with the help of Uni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UniOrient is a trusted name and is the pioneer of China tour packages in the country. The next time you plan to visit China, check out the affordable tour packages of UniOrient. Japan Parts Trading Center, dealer of a complete line of automotive and industrial bearings. Contact them at 255-7777.Want fresh quality seafood minus the hassles of a wet market? Then go to Cold Storage. With branches at Wilson Street, Greenhills, Panawe, and Carvajal Street, Binondo.给我一盘炒面啊，那个面要 Q 点啊，味道要刚刚好，还有不要太咸啊，不要加味精啊，不要加反式脂肪啊，也不要加防腐剂啊，不要加人造色素嘞，还有啊，拿去啊。享用较健康的米饭，选择爱康米饭用纤维，给一杯白米加入一汤匙的爱康米饭用纤维，能将白米饭的升糖指数降至与糙米相同，并提供比白米饭高出十倍的纤维，保持米饭原有的口感和味道。爱康米饭用纤维，让您享用较健康的白米饭，在 SNR 有出售哦。Magandang gabi po sa inyong lahat. Kayo'y nakatutok pa rin dito sa CNTV. Ako po si Candice Chan, Chen Jingyu. 首先带您关心今天的国内重要新闻。Narito muna ang mga balitang nakalap sa loob ng bansa. Fei 内政部长公布非国警审查委员会成员。The DILG announced the names of the members of the five-man committee.That will assess the courtesy resignations of PNP generals and colonels. 据菲龙网报道，菲律宾内政部部长本杰明·阿巴洛斯任命了五人审查小组的其中四名成员。该小组将审查菲律宾国家警察将军和上校的礼节性辞呈。
四人分别是碧瑶市市长马家郎、非国警总监鲁道夫·阿祖林、前国防部长吉尔伯特·特奥多罗和退休警将内雷斯。在媒体简报会上，阿巴洛斯表示，关于第五人目前尚无法公布名单，因为谈话还在进行中。阿巴洛斯还宣布，非国警总监鲁道夫·阿祖林将领导审查小组，因为他已经通过审查。他说，他们与总统谈过这个，阿祖林的辞呈没有被接受，因此他将继续领导非国警，他也将指导审查委员会，他可以提供最近的情报报告。Cntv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菲律宾金达沃省发生 6.0 级地震。A magnitude 6.0 earthquake struck New Bataan Town in Davao de Oro on Wednesday evening. 据中新社报道，菲律宾火山地震研究所2月1号发布消息说，当天18时44分左右，本国南部棉南老岛金达沃省附近发生 6.1 级地震，震源深度11公里，达沃等城市有震感。当天晚些时候，菲律宾火山地震研究所将地震级别从 6.1 级调整为 6.0 级，震源深度调整为27公里。地震发生后，金达沃省省长贡萨加在社交媒体账户上发布公告称，从2号起，该省政府暂停办公，学校暂时停课，以防止余震造成更大损失。另据中国驻菲律宾达沃总领馆当地时间1号消息，菲律宾南部金达沃省发生 6.0 级地震后，总领馆暂未收到中方人员伤亡报告。菲律宾火山地震研究所说，预计该地震会造成破坏，并伴有余震。Chinatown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菲律宾青山购物中心被美国点名为假货市场。The United States Trade Representative has included Greenhills Shopping Center as among the notorious markets for counterfeiting and piracy. 据飞龙网报道，美国贸易代表办公室将菲律宾首都区一个受欢迎的商场列为臭名昭著的假货市场之一。美国贸易代表办公室在2022年假冒和盗版市场报告点名了圣胡安市的青山购物中心，这也是报告中提到的唯一一个菲律宾市场。该机构表示，这个商场的许多店面都在销售假货，包括电子产品、香水、手表、鞋子、配件和时尚用品。执法部门已经采取行动查封假冒的奢侈品。权利人报告了以警告信和随后的停业为形式的执法活动，但被执法对象往往通过转移其摊位的位置来逃避责任。尽管如此，美国贸易代表办公室表示，青山购物中心已经表示愿意与当局合作。美国机构表示，该商场将在今年年初开放一栋新的七层楼。该商场表示相信这栋楼的开放将为假货卖家过渡到合法卖家提供场地。菲律宾知识产权局表示，他已经提出了一项工作计划，以解决青山购物中心长期存在的假货销售活动。该工作计划目前正由国家知识产权委员会审查。拟议工作计划中的主要战略包括加强国家知识产权委员会与青山购物中心管理层的合作，希望能迫使购物中心对其摊位实施更严格的监控，并对假冒产品的销售者实施更严厉的处罚。Chinatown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休息一下广告之后，菲中新闻台马上回来。Don't change the channel. Magbablik pa ang CNTV pagkatapos ng ilang paalala. Coming up next.缅甸国防和安全委员会再次延长全国紧急状态六个月。Myanmar's military rulers have extended the state of emergency for another 6 months. 广告之后马上回来。Don't change that channel, Magbabalik po on CNTV, 非中新闻台。
Enjoy China's scenic beauty and unique culture with the help of Uni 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Uni Orient is a trusted name and is the pioneer of China tour packages in the country. The next time you plan to visit China, check out the affordable tour packages of Uni Orient. Japan Parts Trading Center, dealer of a complete line of automotive and industrial bearings. Contact them at 255-7777. Want fresh quality seafood minus the hassles of a wet market? Then go to Cold Storage. With branches at Wilson Street, Greenhills, Banaue, and Carvajal Street, Binondo.想用较健康的米饭选择爱康米泛用纤维，给一杯白米加入一汤匙的爱康米泛用纤维，能将白米饭的升糖指数降至与糙米相同，并提供比白米饭高出10倍的纤维，保持米饭原有的口感和味道。爱康米泛用纤维，让您享用较健康的白米饭，在SNR有出售哦。 欢迎继续收看菲中新闻台 CNTV， 我是 Candice 陈静云。接下来我们将镜头转向国际方面 ，At bottom of month among global news。 尼基 Haley 预计将于2月15日正式宣布竞选总统。Nikki Haley is expected to formally announce her presidential bid on February 15. 据中新社报道。 当地时间2月1号报道称，三位消息人士透露，前南卡罗来纳州州长基尼·黑利预计将于2月15号正式宣布竞选总统，成为特朗普争取共和党提名的首位对手。消息人士称，黑利将于15号邀请其支持者参加在南卡罗来纳州举行的特别活动，正式邀请可能最早在1号发出。 黑利在接受福克斯新闻网采访时称，他们需要朝着新的方向前进。他表示，他想他可以成为那个领导者。在特朗普政府期间，黑利曾担任了2年的驻联合国大使。报道称，在离开特朗普政府后，黑利时不时地批评特朗普，但也时常称赞他。此前，特朗普于2022年11月宣布第三次参加总统竞选。 并于2023年1月28号、29号在新罕布什尔州和黑利的家乡南卡罗来纳州停留，开展竞选活动。Cntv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多名巴基斯坦清真寺爆炸事件嫌疑人被警方逮捕。Pakistani officials say major arrests have been made in connection with a suicide bombing at a mosque that killed at least 100 people. 据中新社报道，巴基斯坦白沙瓦警察局局长当地时间2月1号称，巴基斯坦白沙瓦市清真寺爆炸事件的多名嫌疑人已被警方逮捕。白沙瓦警察局局长表示，目前正在调查自杀式爆炸袭击人员是如何进入高度戒备区域的。 居住在清真寺所在院落的家庭正在接受询问，因为警方不能排除袭击者得到内部人员协助的可能性。1月30号，巴基斯坦西北部城市白沙瓦的一座清真寺内发生爆炸袭击，已造成至少100人死亡，200余人受伤，这是该国近年来遭受的最严重的袭击事件之一。
爆炸导致清真寺屋顶塌陷，救援人员不得不清除成堆的瓦砾，才能接触到被困其中的人员。因判断仍有人被困在清真寺中，救援队仍在现场开展工作。巴基斯坦总理谢里夫在爆炸事件发生后誓言对袭击的幕后黑手采取严厉行动。巴基斯坦塔利班的指挥官萨巴卡夫·莫赫曼德曾在推特上表示对此次袭击负责，但随后该组织发言人穆罕默德·库拉萨尼否认了与袭击有关，但并未回应为何其指挥官早前声称对此负责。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缅甸国防和安全委员会再次延长全国紧急状态6个月。 Myanmar's military rulers have extended the state of emergency for another 6 months. 据新华社报道，缅甸国防和安全委员会2月1号发布公告说，因国家仍处于非正常状态，该机构依据现行宪法相关条款，决定从即日起再次延长全国紧急状态6个月。据缅甸国家电视台报道，缅甸临时总统敏锐在前一天举行的国防和安全委员会会议上宣布，依据宪法相关条款，将国家各项职责仍移交给国家管理委员会主席、国防军总司令。缅甸国家管理委员会1号晚发布命令，敏昂莱继续担任国家管理委员会主席和国家总理，组建国家管理委员会中央顾问机构。缅甸国家管理委员会当日还发布多项涉及中央和地方政府机构的人事任命。缅甸现行宪法规定，被授予国家权力的国防军总司令可行使立法、行政及司法权，在联邦议会任期届满时，如国防军总司令因未能圆满完成赋予其的职责而提出申请延长紧急状态期限，国防和安全委员会通常可给予每次最长6个月的2次延长期限。2021年2月，缅甸总统温敏、国务资政昂山素季及全国民主联盟部分高级官员被军方扣押。缅甸临时总统敏锐发布命令，宣布实施为期1年的紧急状态，国家权力移交给国防军总司令敏昂莱。国防军总司令部随后成立国家管理委员会，敏昂莱出任委员会主席。缅甸国防和安全委员会分别于2022年1月31号和7月31号宣布延长全国紧急状态6个月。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下面让我们一起来关注天气。Northeast monsoon is affecting Luzon and Visayas. Luzon, including Metro Manila and Visayas, will have partly cloudy to cloudy skies with light rains. Mindanao will have partly cloudy to cloudy skies with isolated rain showers or thunderstorms. 大明区今天的温度是23到32度，碧瑶市14到23度，苏武市24到29度，达沃市24到31度。 And that is your latest weather forecast.我是 Candice Tan 陈静瑜，祝大家有美好的一天。广告之后还有华社新闻，请不要转台。Magpublic po ang CNTV。Enjoy China's scenic beauty and unique culture with the help of Uni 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Uni Orient is a trusted name and is the pioneer of China tour packages in the country. The next time you plan to visit China, check out the affordable tour packages of Uni Orient. Japan Parts Trading Center, dealer of a complete line of automotive and industrial bearings. Contact them at 255-7777. Want fresh quality seafood minus the hassles of a wet market? Then go to Cold Storage. With branches at Wilson Street, Greenhills, Panawe, and Carvajal Street, Binondo. Hello, 老板
饭啊，给我一盘炒面啊，那个面要 Q 点啊，味道要刚刚好，还有不要太咸啊，不要加味精啊，不要加反式脂肪啊，也不要加防腐剂啊，不要加人造色素嘞，还有啊，拿去了。享用较健康的米饭，选择爱康米饭用纤维，给一杯白米加入一汤匙的爱康米饭用纤维，能将白米饭的升糖指数降至与糙米相同，并提供比白米饭高出十倍的纤维，保持米饭原有的口感和味道。爱康米饭用纤维，让您享用较健康的白米饭，在 SNR 有出售哦。Kayo yung nakatutok pa rin dito sa CNTV. Ako po si Candice Sen, Chen Jingyu. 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来关注华社新闻。Ating alamin ang mga bagong kaganapan sa Filipino-Chinese community. The PCCCII Cavite Chapter held a Chinese New Year celebration. 菲律宾中国商会贾美蒂省分会举办春节联欢活动。1月29号下午6点，菲律宾中国商会贾美蒂省分会假座世纪海鲜酒楼举办聚海滨鸟语花香迎金兔欢歌宴舞春节联欢活动，特邀请嘉宾及会员及眷属超400人欢聚一堂，共同欢庆新春佳节。晚会由秘书长韩笑主持，林火炎会长因商务繁忙无暇出席，特委派执行副会长陈清源致新春祝福词。他首先回顾过去一年的工作，展望谋划来年的设想，并向各位嘉宾会员及其眷属致于最诚挚的节日问候和祝福。菲律宾中国学生学者联谊会黄立松主席向该会会员和家属致以新年的问候和良好的祝愿，对该会长期取得的成绩予以高度评价，对该会盛情的邀请表示衷心感谢。相信在新的一年里，该会将在凝聚人气、沟通资讯、服务会员、团结向上方面做出更新更大的成绩，为进一步增强履职意识，积极参与助力该会振兴及公益慈善事业发展。创会会长陈月团向2022年热心支持该会各项工作的林火炎、陈月团、洪传晓、韩龙、王传林、陈少军、洪少杰、张应辉、孙元等优秀同仁颁发特捐商业基金奖牌，诚挚感谢他们的慷慨解囊和积极奉献。该会特邀副会长丁燕女士的千金到场奏古筝，为嘉宾们带来了一场视听盛宴。活动现场充满了欢声笑语，弥漫着欢乐祥和的节日氛围，抽奖环节更是让现场充满幸运的喜悦，晚宴在喝彩和掌声中圆满落幕。 Cntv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蜜雪 Ice Cream and Tea held its grand opening ceremony. 蜜雪槟城马尼拉首家中国城店面举行开业典礼。2023年2月1号上午，蜜雪槟城马尼拉首家中国城店面隆重举行开业典礼。蜜雪槟城是华社文明殷商徐扁先生在菲开创联销，当天嘉宾云集，热闹非凡。马尼拉政府官员、商界领导、华社领导、各界人士等数百人出席了开业典礼。当天出席剪彩嘉宾包括马尼拉市副市长John Marvin Yu Sevonieto, 马尼拉第三区众议员 Attorney Joel Chua, 尤其总参谋长 Eddie Yu 代表，马尼拉市消防署署长 Senior Superintendent Christine Gula, 马尼拉市华人区发展委员会主席蔡珍蔚，马尼拉华人区苗龙雅组织主席刘少强 Jose Abad Santos 法官总医院院长 Merlin Sagdalan Faustino 医学博士
非华商联总会秘书长严长江博士，菲律宾福建总商会会长吴清泉，菲律宾福建青年联合会会长吴永坚，282苗龙雅主席 Steven Yap， 公司董事长徐扁，以及池金泽女士。徐扁董事长代表蜜雪冰城菲律宾公司全体员工向各位嘉宾的到来表示热烈的欢迎和衷心的感谢。菲律宾首家蜜雪冰城开业的同时，他们也在筹备其他的连锁店，希望在不远的将来，蜜雪冰城将开遍菲律宾每一个角落。蜜雪冰城股份有限公司创立于1997年，是一家以冰淇淋茶饮为主的连锁品牌，门店覆盖全国31个省、市、自治区及东南亚海外市场。多年来，蜜雪冰城始终坚持以高质评价的产品理念，为消费者提供各类限制饮品、限制冰淇淋。通过直营连锁为引导、加盟连锁为主题的方式，目前公司已有20000余家门店。Cntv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The Chungkesha College Alumni Association held the induction ceremony of its 51st Council Officers and Directors. 菲律宾中正学院校友总会举行第51届执行委员就职典礼。2023年2月1号晚，菲律宾中正学院校友总会第51届执行委员假座马尼拉大酒店节庆厅隆重举行就职典礼，非华有效代表、友好社团代表等应邀出席典礼仪式。会长陈建卫担任大会主席并致辞，他表示疫情期间校友总会在民市6个区一共分发了价值3000万的大米，获得当年民市社会工作奖，他向各位捐款者表示由衷的感谢，相信在新届会长李锦思的带领下，大家齐心协力携手并进，定会交出一张响亮的成绩单。母校董事会董事长林莹静担任监事员并训会。新届会长李锦思致辞说，感谢大家对他的信任和厚爱，推选他担任新届会长。他表示希望在未来2年的内能够培育更多具有领导能力的年轻校友，看到本届全体委员所展现的强大向心力和团队精神，相信大家一定能各展所长，迎向新的任务。中国驻菲律宾使馆王悦参赞兼总领事出席并发表演讲，马尼拉市长哈尼纳库纳、母校校长叶启明出席并致辞，副会长陈当当致谢词，副会长施纯勇介绍贵宾，秘书长何启颖担任大会司仪。就职典礼上进行了颁奖、文艺节目表演以及聚餐、抽奖等活动。活动透过菲中电视台脸书进行直播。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以上是 CNTV 新闻的全部内容。
You may also catch us on Facebook and YouTube at Cntv 菲中新闻台 as well as our website www.chinesenewstv.com. 你也可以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 Cntv Philippines. 感谢您今天的收看 I hope to see Candice and 陈静瑜 See you again tomorrow. This program was brought to you by 菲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菲华各界联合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Foundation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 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